妈，你非要逼我跟你断绝母子关系，离开这个家，你才开心是不是？好了，哥，别说了。你怎么可以跟你妈妈说这样的话？周一香，我已经答应你妈了，从此以后跟你老死不相往来，请你不要这样跟你妈妈说话。甜心，甜心，我终于发现了你还有这么一个优点。不过我警告你，你不要说一套做一套。这个您可以放心，我不会再跟他见面。姐，姐夫，我们走。哎，甜心，行了，哎呀，追什么？甜心，甜心，快走，快走啦，快走！哎，小心一点，小心。妈，走，你非要这样糟蹋、侮辱我喜欢的人，你才开心，你才会满意，是不是？你说的什么呀？我好好待在家里，是他们找上门来闹的。你想，你听话吧，啊？刚才甜心不是说了吗？说要跟你分手，有点骨气，你有点骨气好不好？对不起啊，欣欣，我不是有意的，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。你说我这脑子是被门挤了，被驴踢了，还是脑子进水不好使了？我异想天开才跑到朱玉祥他们家，没想到搞得天翻地覆，乱七八糟的。我没怪你啊，你没怪我啊？没怪我就好。其实你也只是刚好出现，成了导火线。我早就知道我跟周一香是不可能的，早点了断也没什么不好。哎呀，老天爷，你现在哭什么哭啊？如果你真的是可怜我们家甜心，为她伤心为她哭，算我求求你了，以后不要再让她遇见那种又势利又现实的有钱人好吗？门当户对真的那么重要吗？再说了，他们那种只看高不看低的势利鬼，哦，你居然让他们那么有钱，我们都是好人，却只有这样，你个老天爷！哎呦，都怨我，如果我能多挣点钱，你也不用受那么多委屈，你也不用这么难受了。姐，我没事，真的。有可能就是老遇到那些没有缘分的对象吧。没事。对不起。甜心，甜心，我有话要对你说。甜心，我是逸翔，你出来，我们谈谈好不好？哇！哎呀，那个势利鬼又来了。他怎么还好意思来呢？甜心，你等着，我把他给撵走。大人，我陪你去。甜心，你干嘛不理我呢？甜心，我找甜心。哎，你找什么甜心呢？啊，我跟你说，甜心已经跟你分手了，你不要再缠着他。还有，我不会再让甜心受你那个老太婆妈的气。走。不是，你走不走啊？你听我说。甜姐，我妈这个人其实不坏的，她只是不了解甜心而已。我回去会想办法跟她好好说的，好不好？你可不可以让我见见甜心呢？我今天非见到甜心不可。周一翔，你怎么能硬闯呢？老实告诉你，现在不是我们的问题，是甜心不想见你妈。你也不要为难我们夫妻了。哎呀，赶紧回去，赶紧走吧。走啊，走吧。你那么大，快走吧。走。哎，好了，走了。甜心。甜心。我。甜心。这小子这么执着，你不可以这样对待我们的爱情，你不可以这样对待我，这样对我不公平。甜心，你听到没有？我们不需要分手。就算你已经答应了我吗？我也不需要跟你分手，听见了吗？只要我们在一起，我们就会有力量，我们就可以一起克服所有的困难，我们就可以幸福的在一起。你听见没有啊，甜心？甜心，你听到我说话没有啊？你下来好不好？甜心，你先回家搞定你那个老太婆妈再说，别拉着我妹夫受罪了。还有，你要是再敢缠着我们家欣欣，我就对你不客气了。走不走？快走啊！哎，老婆大人呐，干嘛？
见刀不长眼呀！别拦我！周少爷，我拜托你冷静冷静，是甜心不想见你，又不关我们的事。你看我老婆，她已经气得拔剪刀了。你要是再不走的话，我怕会搞出人命。我求求你快走吧！姐夫，你就帮帮我嘛！我对甜心是真心的，我愿意为了甜心放弃我所有的一切。我呸！谁稀罕你放弃啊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再让甜心受一丁点的伤害，我就拿我这条命跟你们去担心了。对，这种事让我们男人来做。那周一翔，你看看现在这种情况，你说什么都没有用了。好了，瞧你淋得跟落汤鸡似的，千万别感冒了。你听我说，有什么事等回头大家消了气冷静下来再说。现在就算你帮帮我，回去吧。哎呀，回去吧。哎，好了，他回去了。下雨了。哎，快回去了。将心里化作烟尘，成为回忆的标本。原来生命就像烟火，就算再怎么缤纷过，灿烂过后还是要回到寂寞。收藏过的温柔，过的承诺，都流进时光漩涡，化成泡沫。一翔，我也不舍得跟你分开，可是只有这样做才是对你最好的，请你原谅我，也别怨我，祝福你早日找到属于你的幸福，然后彻底的把我给忘了。最深刻的感动，只剩下淡淡忧愁，握在心中。只剩下淡淡忧愁，化成泡沫。一翔，一翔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喝成这样？不要喝了。你终于来了。你在等我吗？一翔，今天的事情我都听干妈说了，你何苦为了这样一个女人在这儿借酒？你知道吗？我等你好久了，等你等了好久，你总算来了。对不起，我今天太忙，才会这么晚来。一翔，你真的是在等我吗？我们不要再分开了，好不好？你答应我，你不要再离开我，你答应我，快点答应我。我答应你。其实，我也一直在等这一天，我就知道你是爱着我的。好希望时间就这样停住，好像就这样被你抱着。被你爱着，以前我是太傻了，才会离开你。以后我一定会好好珍惜，再也不会放手。我也不会放手的，甜心，你不要离开我好不好？甜心，周一翔，甜心，我们这么相爱，为什么我们就不能在一起，一定要分开呢？为什么你要放弃我，甜心？甜心，你必须要从以翔的生命里消失。我可
肯定会让你从他的声音里消失的。甜心，郑经理，甜心，坐。嗯，好，谢谢。今天怎么有空来啊？这个时间你不是应该去陶王子上班的吗？我不跟陶王子合作了。为什么呀？怎么又不合作了？你和周以翔不是在谈恋爱了吗？我们分手了。我姐跟我姐夫现在去陶王子那边盘点存货，也顺便把我留在那儿的东西都拿回来。怎么会这样呢？可能是我最近运气不太好，现在爱情没了，工作也不了了之。天心，很多事情都是要看缘分的。那你现在不跟陶王子合作了，接下来有什么打算啊？我也正在考虑这个问题。原本我在规划要自创品牌，设计图都画好了，制衣工厂也都找好了，可是偏偏资金不够，我打算明天去银行办按揭贷款。要不这样，资金方面由我来出。由你来出？那怎么行？我姐交代过不能随便跟人家借钱。又不是你跟我借钱，是我主动要借给你的。还是不行，我姐知道了会骂我的。不过你的好意我心领了。甜心，你觉得我这个人怎么样？我觉得你是个大好人，不但聪明温柔，又值得信赖，好相处。我很喜欢你，也很高兴能认识你。哇，你真的给我那么高的评价啊？既然你又喜欢我又信任我，要不这样，你让我成为你套女郎的合伙人吧，资金方面由我来出，我们立个合同，把所有的细节都一条一条的写清楚，这样谁也不吃亏，你觉得呢？老婆，这些衣服怎么办啊？放车上去吧。先放车上啊？对。哎呦！哎呦，走了！哎呀，真沉呐。周老板，那天呢，我到你家跟你妈吵架，是我不对，打碎你家的花瓶更是我不对。不过现在想想啊，你瞧你妈多难伺候啊！啊，我们家甜心也伺候不了她。啊，现在呢，你跟甜心也已经分手了，反正你们俩才刚谈恋爱没多久，长痛不如短痛。哎，同时呢，在这里我祝愿你早日尽快找一个你爸妈都满意的门当户对的对象。甜心的东西呢，我都已经收拾好了。好，就这样吧，再见。哦，不对，再也别见了。去。翔哥，我想跟你说件事儿。我们这个月周董的周转资金还没有入账，如果不能及时入账的话，我们就没办法支付厂商的定金，也会来不及出货了。翔哥，翔哥，合同上注明了，我只是出资，经营管理就全部交由你负责了。你看一下，
如果没有什么问题，我们就成为合作伙伴了。那我们合作愉快了，合作愉快。我们回来了。你怎么来了？天妮姐，姐来坐。你来干嘛？姐，从现在开始呢，郑云就是我们的合作伙伴。你以后可要对人家好一点啊。合作伙伴，正确的说法应该是郑云出钱我们出力，我们通力合作，不但要把涛女郎做得更好，还要自创品牌，创造我们自己的商品。太好了，终于找到金主投资我们这家店了，那我就不用担心以后会喝西北风了。等等等等，什么时候的事啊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就刚才啊。那你合同在这里啊？你都签字了？你这个店有我跟你姐夫一份，凭什么你自己做主？你怎么签字了呢？慢慢说，慢慢说。干嘛呢你？姐，郑云又不是别人，他是帮助我们的好人啊。原本我还想去银行贷款，现在有他出资，可以帮我们省下不少利息的钱，还可以马上付钱给工厂，让他们尽快出货，到时品牌赚了大钱，双方都有获利，这样不是很好吗？这叫做创造双赢嘛，我觉得没问题。哎，你好，合作愉快。合作你个头啊！我说有问题，问题就是你，问题就是你，你说你太不尊重我了，你都没经过我同意就把这合同签了，你心里还有没有我啊你？姐，我什么时候不尊重你了？长姐如母，我从小就是你带大的，在我心里你不只是姐，也是我妈，是我在这世上最亲的人了。你以前不是也鼓励我要自己自创品牌吗？我以为你一定会支持我这么做的。我哎呀，姐，你就不要生气了嘛，我一定会把自创的品牌打响做好的。我是不，我，哎呀，好了好了，合同都签了，就这么着吧。谢谢姐，谢谢你啊，大姐。合作愉快，合作愉快。姐，我在这儿。姐，你快坐啊。姐，你想喝点什么？尽管点，我请客。请问想喝点什么？姐，这儿的下午茶组合很不错，要不先来杯咖啡吧？不用了，我减肥，谢谢啊。哦，那先给我们倒两杯水吧。好的。姐，你给我打电话约我出来，我真的好开心啊。有什么可开心的？我找你又不是出来聊天，我就是想问问你，为什么平白无故的要资助我们？你安的什么心？你有什么企图啊？姐，我怎么会是平白无故的呢？你们是我的姐姐啊，姐姐遇到困难，我当妹妹的，难道我能眼睁睁地看着不管吗？别啊，别跟我攀亲带故的，你说实话吧，是不是那个郑婉若，她让你这么做的？姐，就算妈不说，我也会这么做的。姐，你知道吗？从小时候开始，妈妈就很忙，把我一个人留在家里，那种孤单寂寞的滋味我已经受够了。我真的希望能有兄弟姐妹能陪我一起玩，当我知道我有两个姐姐的时候，我真的很开心。姐，虽然我们不是同一个爸爸生的，但是我们的身体里有一半的血液是相通的呀。当我看到你对甜心那么好，那么疼爱，那么呵护，你知道我有多感动吗？我也好羡慕，我真的希望能跟你们一起当姐妹。姐，
只是这件事情来得有点突然，我还没做好准备呢。最主要的，我不想让甜心她……姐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保守秘密的，你相信我。你保证啊？嗯，我保证。姐，就算你不愿意喊我一声妹妹，但是你可以把我当成好朋友。姐，拜托你不要拒绝我的好意。姐，我求求你了。服务员，来快吃最贵的蛋糕，你买单啊。好的。什么？你要投资甜心的自创品牌公司？是啊，我费尽了唇舌才让甜心姐答应我的合作模式，甜心姐也答应了。妈，你好像不太赞同我的做法。没什么，就按你的意思做吧，只要能让甜妮高兴就好。我回来了。老公，你回来了。你今天回来的好早啊。都这个时间了还早。对啊，妈说的对，平时是我太晚了吗？你平时工作忙嘛，要不你进去换一套轻便的衣服，一会儿我们出去吃饭。好，那我换套衣服。瞧你一见到老公啊，眼睛笑得像个弯月亮一样。妈，人家开心嘛。你也知道袁平平时工作很忙，吃个饭的时间都很少。说到这个，袁平这么冷落我的女儿，待会儿吃饭的时候我要好好说说她。妈，千万不要嘛，袁平工作已经够辛苦了，而且她已经很累了，你就不要再责备她了嘛。你呀，只会宠你的老公。谁让我这么爱她呢。好好好，只要你开心就好。对，裙摆的打样要注意点，那是那条裙子的重点。嗯，你办事我放心。嗯，啊，对了，什么时候可以交货啊？好，那我就等着看了啊。嗯，谢谢。快点喝啊，别光忙着工作。谢谢。怎么了？那个没事儿，我就是想问问你，你是不是真的打算要跟郑云合作？我不是已经跟你解释过了吗？郑云出钱，我们出力，赚到了钱，我也要给他分红啊。有什么问题吗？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那个，你要是跟他合作的话，你们是不是就得经常的联系了？啊，我们是合伙人，当然要经常联系啊。姐，嗯，你平时说话那么爽快，今天怎么吞吞吐吐的？没有啊，没吞吞吐吐的。只要你开心，你开心就好。姐，我一直相信，付出努力多少，收获就会有多少。嗯，我设计的涛女郎自创品牌，我相信一定会很快打响名号的。嗯，能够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又能赚钱，我当然开心了。啊，那个周雨翔呢？不想他了？我想他，我当然想他。可是又能怎么样呢？我们是不会有未来的。再在一起，只会让彼此痛苦。别担心，我会把我的工作安排得很满很满，满到让我根本就没有时间去想尹翔的事。这样时间久了，那些痛苦也会很快就忘记了。啊，那我是怕以后事情又会像当初你跟袁平一样。好了，别再说了，我还要工作呢。时间不早了，快进去吧。哎，那你记得喝啊。我先进去了啊。好，你别忙太晚了。我也曾歌舞人生，琢磨狂欢直到清晨。曾几何时那天真，在掌心里
化作烟尘，成为回忆的标本。原来爱情就像烟火，就算再怎么划离过。天心，为什么这么晚了还不睡？还在工作，我很想你，你会不会也同样的想着我？一香，你现在在哪儿啊？过得还好吗？是不是也像我想你一样，不停的、不停的想着我？灿烂过后，还是要回到寂寞。曾精彩的交错，却深刻的感动，只剩下淡淡忧愁，我在心中，只剩下淡淡忧愁，化成泡沫。进去看看。好。你照着镜子看看自己现在像什么样子了？为了一个大龄穷剩女，值得把自己搞成这样吗？那种手脚不干净的女人，啊，还有她那个没有素质的姐姐姐夫，能和我们周家联姻吗？妈。别再说了，我们这次是来劝哥回家的，您再这么说哥又要不开心了。一香，我是来帮你爸传话的，你爸不是要你回公司帮他吗？之前你也是答应了的，可是一直没有行动。你知道你爸这个人不做则已，一做就一定达到目的，你要是再不听话，他肯定会断了你的资金，断了你的后路，让陶王子没有办法经营下去的。妈，你威胁我。哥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爸这么做都是为了你好啊。再说爸现在年纪大了，确实需要人帮忙。但你说我这间店怎么办呢？当然是把它关了呀。哪有这么容易？那我这间店里的员工还有客户怎么办？之前他们都那么帮我，我有义务要照顾他们。那就别收，就把这家店交给你的员工去打理。你呀，不管怎么样，先回家再说。哥，你就听爸妈的话吧，爸他真的很需要你的。除非爸妈答应我，让我继续和甜心交往，还让我娶甜心，否则我绝对不回去。你说什么你？让你娶甜心？我告诉你，门都没有！你要这样的话，干脆你也别回来了。妈。这可是你说的，那我就恭敬不如从命。我说你这孩子怎么这么拗啊？妈妈要怎么说你才肯听啊？你不是不知道你爸爸的个性，你要是把他给惹火了，那谁来收拾这个残局啊？哥，要不然你就先听妈的话，回家住两天，让爸妈消消气，好好哄哄他们。有什么事，以后慢慢商量好不好？没什么好商量的，我已经把我的条件说出来了。除非让我带着甜心一起回家，否则我绝不妥协。就这样吧。哎，哥，哥，啊！你说那女人给你哥吃了什么迷魂药啊？都分手几个星期了，对她还是念念不忘的，净跟我唱反调。妈，我看哥这次是认真的，比跟方彤那次还要认真呢。要不然。你们就退一步吧，先让他跟甜心交往吧。不行不行，这还没进门呢就让你哥跟我闹成这样，要是进了门那还了得，我绝对不会同意你哥跟他交往的。哎，各位
开业重庆啊，重新开业，所有商品呢全部打折。哎，我们小店就在前面，我们全部都打折的。哎，有空过去看一下。来来来，没关系，看看不要钱的啊。进去看一看吧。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小姐，看一看，看一看，看一下，我们重新开业，开业重庆款式的，来看一下吧。来来来，看一下。哎，进店选购都有优惠啊。我们店重新开幕啊，来来来，买给女朋友好不好？买给女朋友好。我们涛女郎的服装从设计、缝制、打样都是由我们团队一手包办的。我们选用国内最好材质的面料，限量手工制作，材质非常的好。嗯，看一下。哎，这件衣服好像不错啊。嗯，还不错，而且摸起来质量很棒。嗯，这条裙子设计特别棒。谢谢，欢迎一下子光临。谢谢啊，你们选这里的衣服就算选对了，一定要买走。不用两位，这全是我妹妹设计的，不会撞衫，绝对不会撞衫的，相信我啊。哎，这件衣服我要了。啊。啊，这件我也包起来吧。还有这件，嗯，哦，好，好的，马上帮你包起来。哦，好好好，两位小姐，请跟我这边结账。这个设计不错吧？啊，很漂亮的，去买点吧，我帮你包起来啊。好好好。啊，好，谢谢啊，谢谢光临，谢谢光临。哦，好的好的，那，哎。谢谢光临，再来、啊。谢谢光临，慢走。谢谢光临。哎，郑云，甜心，我看你们在忙，所以就没好意思打扰你们。今天的生意可真不错啊。哎，不对，今天这样的生意怎么算好呢？一个算是非常红火，是火上加油啊。哎，我刚才看到我们的账啊，哇，今天到目前为止的业绩来看，都能赶上上个月的一半了。真的吗？那就太好了，看来我很有投资眼光哦。不止呢，你的文案写得也很好，多亏你在网上帮我们宣传哦。这是应该的呀，对对对，你赚很多钱，我就有的分红吗？哦，对了，今天因为涛女郎第一天开业，我带我先生来一起庆贺呢。哎呦，你这么年轻漂亮，怎么这么看不开呀？大姐，哎，叫我田姐。哦，田姐。哎，你说你先生要来，他人呢？哦，他去停车了，应该马上就来了吧。啊，哎，今天的营业额非常好。小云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合伙人田心，这是他姐姐田妮，这是姐夫左大可，这是我先生袁平。怎么都不说话呀？袁先生你好，初次见面，请多关照。